大家好，我是林一轩。等一下，大家好，我是林一轩。今天我要介绍的是战斗陀螺，就这一组，而且是我之前收藏好的。然后今天我还下去买120，等我一下。好了，好，那我先打开了这种。等我一下，我先把我的战斗陀一个拉直。上卫生纸。OK， 这一组一个是暴风巨神，一个是天翼战神，可是中间已经没有用不见，所以我先弄弄看可不可以装。我先组装。这个不行的话，到这里应该可以。只是卡，因为里面好像坏掉了。应该是我跟同学换到的。原本有很多只，可是有一些已经卡不进去了，所以把它丢了。OK， 卡进去了，一直拉就可以了。好，现在我来组装暴风巨神是这一组，又看到了轴心，任何轴心。这个是最下面的贴纸，我贴好了。然后这个是天翼战神，跟之前的完全不一样。所以我们废话不多说，我要介绍喽。先把它组装。我知道我几乎都是在拍战斗陀螺的影片，但是我觉得战斗陀螺就很好玩，我控制不了自己。我就想说买一个看看。那赶快来介绍吧。首先是我们的暴风巨神，上给你们看，好像卡卡的。OK， 3、2、1，战斗开！你看。爆开了，有看到吗，各位观众们？有的话，请在下方留言。喜欢我这部影片的话，请按订阅哦。OK， 那我们再玩一次。你猜我妈妈在哪？还没回来。我先换这个。这个跟之前的完全版本不一样，细细的，要尝尝。然后就快要爆开了，爆开我就没120块，没了，拆掉了。嘿呀，你一定很想要问为什么我不跟他们对战？等我收集多一点。我收集多一点就会介绍。OK， 那等我3年级我再介绍一整组。过年之后，3年级过年之后我再介绍战斗陀螺一整个场地。刚好我就有3个陀螺。然后到时候是附天翼战神嘛，对不对？好。
记得在下方留言哦。我上一部影片也是战斗陀之类的，什么的。OK， 那喜欢我的影片的话，请左下角订阅哦。我上一部影片你们可以看哦。拜拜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